说实话，没用除螨仪之前，我是真的没想到家里的床单居然可以这么脏。以前哈，我也一直认为除螨仪这东西根本就是智商税。这次我是真真实实打脸了，把我们家刚换上4件套的床剃了一遍。快来看看这都是些啥？难怪我后背总是长痘，还经常不停的打喷嚏。我手上现在用的这款呢是吉米鹰护除螨仪，它是有中家院母婴认证的，它有5级龙卷风和负离子空净技术，过滤效果好，严格控制有害物质泄漏，对敏密肤质和宝宝呼吸道都太友好了。它还搭载了智能尘螨感应，吸到哪里更脏，这个灯就会变成红色，我就会对这块进行重点清理，吸干净了，红灯就会变成绿灯，再加上这紫外线除菌，除菌率能达到90%以上。它的大吸力和强拍打不仅能清理灰尘和毛发，连这么厚的床垫也能深层清理。在清洁方面呢，也非常方便，它的滤芯是支持水洗的，无耗材超省心，赶快在你家也试试吧，肯定有惊喜。